虎扑8月25日讯，老鹰官方今天宣布，球队已经正式签下了自由球员文斯卡特。根据球队政策，合同细节并未公布。根据此前的报道，消息人士透露，卡特与老鹰签下的是一份一年240万美元的合同。2017-18 赛季常规赛，卡特共为国王出场58次，场均上场 17.7 分钟。能得到 5.4 分、2.6 篮板、1.2 助攻。编辑：黑皮。